来看一个中年女人下班后唯一的快乐。下班了吗？一起喝点啊！换一座城市走一走，人生本来就不是奔着终点赶路，还是要慢下脚步。这凉水啊，先喝一口。哎，哇凉啊！这杯我干了，能不能再来一杯呀？可以啊，可以啊，谢谢啊。有白酒吧？来个白酒。什么？有啥白酒？那我看看，来个高度的就行。喝点呗，只要认干，哪天不挣百八的？这给我看花眼了。哎呀妈，够我吃了吧？不管了，随着心走吧，毕竟只有它才是真的。这火锅串我馋很久了。哎呀，开锅了，抓紧打开快乐水。哎，来吧，整一口。我对喝酒没瘾，喝也行，不喝不行，因为它能让我在微醺中找到快乐。就串子配点小酒，头子。哎呀妈，够辣的！这是猪的哪一块肠啊？我头一回吃，一咬直冒水啊！大签子挺大，咋不多穿几个呢？再蘸点我的小神料。人活着还是简单好，包括快乐也是如此。好吃。哎呀妈，谁想我了？小时候一打喷嚏，我就觉得有人想我。我猜过很多人，唯独没料想到会是现在的自己。来吧，整一口。以前是快乐的时候才喝酒，现在是喝完了酒才快乐。这口酒整大了。吃点喝点吧，上班只是为了在这个世上生存，却没办法让自己开心。什么事情顺其自然就好，比如今天不是说不点大毛肚了吗？咋又吃上了？吃就吃了吧，自己喜欢就好。纠结等于烦恼。有的人到了别人去不了的远方，有的人却一直留在别人回不去的故乡。所以说人活一辈子，谁的身上都有硬伤。哎呀，知道我爱吃蒜呢，都给我夹好了。累一天了，我要开炫了。签子挺长，就这么一疙瘩肉。这啥玩意儿不知道，给我下来吧。这个世界，狗眼看人低的亲戚，虚情假意的朋友，满大街都是。抽点时间，独饮一杯小酒，自己享受生活，比那些无用的酒局强多了。人不用有太大的能耐，你不指谁活着就是你的能耐。只要你不往上瞅，就没有比你高的人。这玩意儿是鸭血还是血豆腐呀？有道理吧？我也不知道啥玩意儿，有点下不好这玩意儿。生活就是自己哄自己，把自己哄明白了，什么事儿也就解决了。来给生活比个耶！吃喝玩乐不一定就是虚度光阴，想就去做，别等到回头看的时候，你对得起所有人，唯独对不起你自己呀。面条子趁热抓紧秃了，这杯酒敬自己，也敬生活。最后一口了，我干了，你随意。同时也愿你们没事的时候多出来走走，看看自己喜欢的风景。